贤妻为什么最后都被嫌弃？说实话，我从未见过几个结婚后还能够继续保持优雅的女性。但凡是全心全意为家庭付出的女人，你看每个身上不沾点油烟味儿，嘴上不说几句牢骚话，还爱发点脾气的。她在认真过生活，而男人却在玩过家家。你说一手漂亮的指甲怎么干活？烫染的卷发怎么能抱孩子？这边老人要照顾，那边要赶紧接送孩子，锅里还煮着饭呢，怎么给你婀娜多姿啊？他又如何潇洒自如？聪明的男人都知道为妻难，只有愚蠢的男人才会垂涎美色，嫌弃自己的妻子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有4种男人，即使身边的妻子再好，他这辈子也注定是没福气的。第一，明明知道老婆跟着自己吃了多大的苦，受了多大的罪才走到今天，眼看日子好了，开始嫌弃妻子，去撩外面的女人，这是三观不正的男人。第二，明明自己有家庭有孩子，还为了男人所谓的面子显摆自己的魅力，在外面到处找新鲜感，追求刺激，这是不道德的男人。第三，明明老婆对自己很好，却不知足，非要低声下气的讨好外面的女人，这是犯贱的男人。第四，明明是自己不忠犯了错，还大言不惭地指责妻子不对，一边不想和妻子离婚，一边又舍不得外面的情人，这是厚颜无耻的男人。这4种男人注定不会有好下场，你相信吗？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有多少夫妻不为没钱过得不好吵架，也不为辛苦劳作埋怨生气，唯独因为家里的老人是2天一小吵，3天一大吵。有些婆婆经常在儿子面前一套，背后一套，弄得家里鸡犬不宁。再遇到奇葩的婆婆，感觉少活几年了。你为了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想缓和一下双方的关系，给她买点吃的，买点穿的，她不仅不说你好，还说你乱花她儿子的钱。再看看身边的他，又是个愚孝的男人，根本看不到妻子的委屈。你和他抱怨一下，他说你事多小气，总是那一句我妈不容易，你就不能让着点。你的忍让只会让他们认为你好欺负。你和他对着吵，有的婆婆蛮横不讲理，弄得你里外不是人。所以说，嫁人不是嫁给一个人，是嫁给一家人。公婆是不是个明事理的人很重要，婚前考量好这些，那你婚后就会少受很多委屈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你知道跟什么样的男人生活在一起最累吗？就是那种从来都不懂得低头认错的男人。他既固执又大男子主义，凡事只考虑自己，不愿意付出一点，连一句简简单单的对不起他都说不出口。在他那儿，对的永远是自己，哪怕事情越做越糟，他也不会从自己身上找原因。每天都只盯着老婆的缺点，看不到老婆的优点，遇到不开心的事，坏情绪都发泄给老婆，对外人热情似火，对老婆却像个陌生人。嘴里还总说自己才是最累的，说你身在福中不知福。这种男人你遇到了吗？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当你真的躺在病床上的时候，你会看清所有的世间冷暖。亲戚怕你借钱，父母担心你治不好，婆家怕你拖累老公，医院怕你支付不起治疗费，随时看你余额停药，领导怕你不能工作，提前就找好能够代替你的人。而你自己也会发现，昔日的脾气和傲气全然不见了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一定要好好照顾好自己，少生气，多开心。除了健康，什么都不是你的。记住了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陈丽经熟人介绍嫁给了秦先生，她觉得丈夫温顺体贴，家境也很富裕，对婚姻生活充满了无限的美好期待。可这一切都被婆婆打碎了。婚后婆婆要求他们必须搬回家住，理由是她不放心别人照顾她儿子。当着陈丽的面就抱着儿子撒娇，陈丽虽然有点不情愿，但也在老公的软磨下还是答应了。没想到婆婆自此开始干涉他们的生活，对她百般挑剔，当着老公的面数落她穿衣暴露，不像个正经女人。陈丽委屈地回到房间，对着老公指桑骂槐，婆婆立马恼怒，拍着门要让陈丽滚出他们家。老公则用哀求的眼神求陈丽别生气了，说她是我妈，我能怎么办？你忍一忍吧，别和她计较。好在老公还是比较疼她的，陈丽就先忍着。但没想到婆婆变本加厉，一次比一次说话难听，
陈丽最终忍无可忍，对老公说：“要么咱俩搬出去住，要么他自己走，你选吧。”没想到老公说：“我知道我妈让你受委屈了，我不是尽力安慰你了吗？每次你对我发脾气，我也没说什么呀，还偷偷帮你做家务。她是我妈，虽然说话是难听点，但她为了我做了那么多，我不能让她伤心啊。你就不能让她吗？她也是为我好啊。”我想说，作为儿子，秦先生体谅母亲是没有错，但也不能忘了还有一个身份是丈夫。不是说有母亲的地方，你是位孝顺的儿子，等母亲发泄完了，你才想起来，哦，你还是妻子的丈夫。我接触过很多妈宝男的案例，这类男人就是既想要享受母亲这种无微不至的关心，又想要妻子的善解人意。一旦母亲和妻子发生冲突，只会让妻子一味的忍让妥协，标榜母亲的付出道德绑架妻子，觉得只要妻子忍耐，家庭就是和谐的。一旦妻子反抗，那妻子就是破坏家庭和谐的罪魁祸首。说白了就是自私。他们眼中只有母亲，看不到妻子的委屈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一旦女人开始物质起来，就可以吓跑一群空手套白狼和赶走那些不珍惜你的男人。钱这种东西，它是不能衡量爱情，却可以用来过滤骗子，验证感情。所以女人物质一点没什么不好，起码不用担心被人欺骗，不必害怕被人抛弃。这不是毒鸡汤，这是赤裸裸的事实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我说妻子才是家里最大的功臣，你承认吗？妻子对家庭的贡献是男人远远想不到也看不到的。如果女人把这条视频转发给你看，说明我说中了。你很幸运遇到一位顾家能干的好妻子。先别急着反驳，看完这3点，你会重新认识自己的妻子。首先，一个男人不管你挣了多少钱，如果没有一个顾家的女人，你都很难撑起一个家。因为撑起一个家，就是一家人的衣食住行、家务卫生以及养育孩子等这些柴米油盐、人情往来的琐碎事，都是女人在默默地顶起这一切。其次，男人不要觉得自己能挣点钱，就好像比妻子强了100倍似的。特别是事业上有点成绩就耀武扬威，说话趾高气扬。如果真的把家里打理后方的妻子放到社会上，挣的一定不比你少，甚至会更多。别不相信，一个女人连家务、孩子等这些极度需要耐心的工作都能承受，并打理得井井有条，更何况是工作呢？最后我问你，家是什么？家就是老人衣食无忧，爱人穿得整整齐齐，孩子穿得干干净净，老人心里美着，爱人顺着心，孩子开心快乐着。而这样的一个完整的家，一定少不了女人的功劳。所以丈夫们，家有贤妻如获至宝，好好珍惜你的妻子吧。只有她在，你们才能在外面安心打拼，你们这个家才会越来越旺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一个男人如果真爱你，他的眼里只有疼惜；如果不爱你，只有欲望和要求。这句话虽然不好听，但真的是这个理儿。爱这个东西，每个人心里都有一杆秤，虽然每个人的脾气秉性不同，两个人的相处模式不同，但真爱绝对都在细节里。一个不爱你的男人跟你在一起，不是因为你多么有魅力，而是因为你免费、单纯、勤快、好哄好骗，不花钱还倒贴，所以你自然不会被珍惜。扎心吗？但这就是现实，醒醒吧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不知道心疼妻子的男人，我建议你去这4个地方走一走看一看。第一，医院，看看是谁在病床前不眠不休地照顾着生病的男人。第二，去公园，看一看是谁推着男人的轮椅，正在做他下辈子的双腿。第三，去殡仪馆，看看曲终人散的时候是谁在真心难过，谁在最后陪着离去的人。最后再回到家看一看那个日复一日任劳任怨打理好这个家的妻子吧。爱和付出都是相互的，如果丈夫再不知道心疼为你付出、为家操劳的妻子，那这个家离散也就不远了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